河流传送着你的事迹，不要惧怕逆流而这个露台不属于你们这些生物，无尽的洪水将把你们清洗掉，潮水滚滚势不可挡，洪水将吞没你们，你们逃不过这场风暴，你们的恐惧将吞噬你们。绝不能泄露。不，这些水我必须抵抗，我不应该惧怕。谢谢你，陌生人，我重获自由了。我已经超出范围我现在得走了。我必须让水变得清澈，不再浑浊。你愿意帮忙吗？